台北市长蒋万安在脸书PO出了一支感谢污水系统守护者的短片，而内容是卫工处同仁在地底下工作的画面，而蒋万安也陪同的前往视察，并宣传台北市污水下水道覆盖率是全国第一，强调地底下的工作虽然不被市民看见，却是城市必要的良心工程。台北市长蒋万安头戴工程帽，系上安全绳，亲自下到14公尺深的污水下水道检视管线，才发现原来这里的施工环境非常恶劣，不但阴暗潮湿，空间狭小，甚至无法完全站立。这真的是非常非常不容易，我们所有的同仁非常辛苦。台北市政府持续推动4期12年的污水下水道检视延寿计划，透过数位化管理平台，结合 AI 等科技，更精准地进行管线维护。蒋万安特别感佩工程人员的辛劳，成功找到方法解决旧管线衔接的难题。我就是到各个地方实际去看相关施政的推动，上穷碧落下黄泉，我觉得实际去看实际了解，你才能对于未来整体施政推动的规划更有想法。他们数十年如一日，每天善待自己的工作，确保市民安全。蒋万安强调，地底下的工作虽然不被市民看见，却是城市必要的良心工程，诚挚的对每一位污水系统守护者致上感谢。记者游翔婷台北采访报道。农历新年即将到来，内湖区公所就特别的举办赠春联庆团圆的活动，邀请新住民家庭可以一起到场，亲子手作造型元宵，希望让大家提前感受到新年的欢乐气息。天气冷飕飕，但内湖区公所8楼却十分的热闹，因为农历新年即将到来，内湖区公所特别举办2024祥龙迎新春赠春联庆团圆活动，还邀请新住民古筝老师现场演奏，别具风味。书法老师其实写了很多龙啊，有画龙的造型，也有写龙字什么这一些，甚至有的老师也有彩绘一些牡丹花啊，什么象征吉祥的，所以是。其实是一样很多元。为了避免民众等待时间过长，今年区公所改变模式，先请书法老师撰写完成，在现场赠送给排队的民众。另外活动内还同时举办新住民亲子手作元宵，让现场洋溢着新春的气息。在家里搓圆，然后呢就拿进去煮，然后呢就吃了，然后在这里就是可以做旋转，还可以跟别好朋友聊天，看有没有可爱，吃起来感觉会不一样，很好玩，很有乐趣，让小朋友可以那个得到动手的能力。有烹饪教室老师带领着新住民的亲子一同聚集在8楼大礼堂，手把手的教导制作出富有造型的元宵。内湖区公所除了希望能够传承中华文化之外，也能够让大家提前感受到年节气氛。解操画长报道。岁末年终是家户团圆的日子，而为了帮助失能、失智以及失依的长者也能过好年，华山基金会持续的办理韩式吃饱30送礼到家的活动，邀请了科技命理师张胜书老师一起来做公益，而帮助华山的三失老人，也希望唤起社会大众共同响应做爱心。岁末年前，科技命理师张胜书在华山基金会的邀请下，参与韩式吃饱30送礼到家的公益活动。由于张老师从小家境清寒，一路受到不少人的帮助，如今也想回馈这份爱心给社会上失能、失智以及失依的长者。可是对我而言，我觉得做善事、做好事，尤其是今年甲辰年，是大家更应该做的事。因为甲辰年啊，甲年是廉贞化禄。廉贞叫做廉洁又忠贞，走正道做好事，事实上行善积德永远是人生最重要的事情。张老师自掏腰包捐赠50份2024紫微流年运势鉴定，并呼吁助老能为自己存好运。目前华山基金会办理韩式尾牙活动还缺40%经费，因此希望借着张老师的捐助抛砖引玉，号召大众共襄盛举。我们邀请到张胜书老师是因为他其实可以为我们全台的所有弱势服务的长辈，在新的一年给他们一些流年的运势啊，给一些新的祝福，那希望我们全台的弱势长辈都可以过得非常的好，过得非常的开心。
华山基金会发起的韩式吃饱三十送礼到家，预计从1月26号持续到2月7号，将应急红包还有爱心年礼亲送到三十长辈的家中，盼给长辈们团圆幸福的感觉。记者刘德瑜采访报道。许多高血压患者就医时往往会因为太过的紧张，量测不到真实的血压。而医师就建议民众可以落实连续量七天，早晚各量一遍，连续量两次的722原则，清楚掌握血压的状况，才可以远离慢性疾病。民众到医院看病前，在诊间外自行测量血压，突然血压飙高，跟平时的量测数字不同。医师说，这通常都是因为紧张造成的，可以记录平时在家测量的数据，作为医护人员的参考数值。如果能够在居家，而且呢定期恒定的这样子一个测量血压，我们可以真正知道一个病人他到底血压的状况是什么。根据调查，台湾每4.5人就有一人是死于高血压直接相关的三种疾病，因此呼吁国人重视量血压，并且加强对血压的自我管理。我们在倡议整个高血压防治，就是722这种做法。事实上，在目前国人当中，我想在家庭式照护网的制度里面，是目前可以把它扩大来做这些检测。医师呼吁民众可以落实连续量七天，早晚各量一遍，每次量两遍的722原则，透过定期测量清楚掌握状况，才能远离心血管慢性病的威胁。记者唐华采访报道。即将迎接农历新年，台北市警察局中山分局就特别的跟合作金库举办防抢演练，由负责预防犯罪宣导的侦查队员警扮演白雪公主还有山道猴子等知名人物，演出诈骗和行抢的剧情，也提醒民众注意诈骗陷阱，以及年关将近要小心钱财。而员警牺牲色相的角色扮演吸睛度十足，希望能让民众留下深刻印象，预防犯罪。我要领520万，给我王子装潢城堡的钱。白雪公主和小矮人走到银行柜台前，说要提领大笔现金给王子盖城堡。行员就怕他被骗，主动关怀提问，没想到意外说来就来。好，来，不要动，抢劫全开了。一名骑重机的男子和女友闯进银行大喊抢劫，眼前这位网路红人山道猴子因为缺钱花用动起歪脑筋，但明明是抢匪，怎么像是员警在做防诈宣导？没有王子的钱，怎么王子有见过面吗？没有，没有，是不是？是网路认识的，对对嘛哈，你被诈骗了，电视每天宣导都没有在看。山道猴子告诫白雪公主遇到的是爱情诈骗，但才刚劝导完，竟然立刻抢钱逃逸。悲情的白雪公主躲得过诈骗，却躲不过抢劫，而警方获报立刻出动围捕，先将嫌犯女友压制在地，马路上也设下拦截点，成功将主嫌上铐带回警局。时下的我们年轻人，他们最喜爱的角色来让加深他们的印象，来对于防诈的部分以及防抢的部分，能够植入他们的观念里面，来借由提高这个危机意识。农历新年即将到来，民众有大笔现金需求，中山分局特别与辖内合作金库共同举办金融机构防抢演练，还刻意加入知名话题人物，加深民众印象。是为了要宣导反诈骗，只有还有防抢演练，所以说我们侦查队就扮演了很多角色，来让这个剧情更逼真。之前有男扮女装过吗？没有。侦查队员警一改办案时的严肃气氛，牺牲摄像角色扮演，就是希望民众提高警觉，预防犯罪，不要轻易落入诈骗陷阱，白白送钱给诈骗集团花。同时年关将近，出入也要小心钱财。记者邱世明台北报道。Hello， 大家好，我是谢成君。打防诈骗的呼吁，常透过交友平台认识，多文字甜言蜜语，交往不久呢，便以各种名目要求汇款投资，寄送礼物，或者是代保管地契手续费用。提醒民众，遇到网友要求汇款时，务必要提高警觉，165反诈骗专线咨询哦。登入 Space， Ready Go。
违规没有失备秀，只有警察秀。骑乘多点注意，安全与你相遇。新增刺青的过马路大赛正式开始，选手们能安全抵达终点吗？出现了，马路上出现违规大魔王。未停让行人，警察开单举发。车辆没有停让行人会罚钱，致人重伤或死亡应负刑事责任，加重骑行二分之一，还会吊销驾照哦。过马路不能滑手机哦。行经路口要停让，你我安全有保障。大家好，我是诈骗集团，今天我要告诉你们我是怎么骗你们的钱啊。高佩佩，你涉及的洗钱案必须先把账户的钱交给我们监管，赶快把钱汇进来。抢成拉力撒撒娇啊，来玩游戏点数用赖传给我，就可以见面喽，是不是很容易啊？其实我还有一个绝招哦。那请您用自动提款机来解除分期付款的设定，这样才不会连续十二期被扣款哦。钱如在，你被我骗过了吗？一六五反诈骗专线关心您的钱，是关心您呐、啊。大家好，我是白阿琪。大家都有上网购物的经验吗？诈骗集团透过不法手段取得交易记录后，假装是电商客服致电消费者，谎称工作人员操作错误，导致误设分期付款、重复扣款或升级成 VIP 会员，要求客户前往 ATM 购买游戏点数或使用网络银行 APP 解除设定，很有可能是诈骗哦。有问题请拨打10165查证。认识诈骗集团的这个手法，这假网拍啦、假投资啦，还有 ATM 的这个解除分期付款、假爱情，猜猜我是谁？假投资啊，上盖严重。假投资啊，哎，你的手腕啊，一定拢通过脸书或是 Google 网络平台，然后给你加出来。所以呢，是伫脸书、Google 要叫你讲，哦，这有标股啦，这个心里痛苦的这种投资哈、啊，假这名人要给你讲，要给你找标股对于操作，啊，叫你加来，你绝对骗，绝对唔通。以来最强的寒流发威，全台多处的山区都下雪了，而新北市乌来山区也降下瑞雪，地点就在乌来区幸福路120巷的产业道路上。不少民众得知消息之后，纷纷前往追雪。只见幸福路120巷的道路被白雪覆盖，成了银白世界，让民众又惊又喜。入冬以来最强寒流发威，全台多处山区从23号凌晨都开始降下瑞雪，包括乌来山区也传来下雪的消息，地点就位在乌来区幸福路120巷产业道路。不少民众得知讯息，一早纷纷前往追雪。车辆行驶到120巷4K 处左右，渐渐可以看见在路旁草丛、树枝、树叶上被冰雪覆盖，宛如进入了雪国世界。眺望远处山头，也可以明显看到山上被白雪覆盖，相当美丽。正在绽放的樱花同样被白雪包覆，已经些许融化的透明雪块和粉红色花朵交融在一起，别有一番风情。由于现在正逢寒假期间，有家长就特地带着孩子赶来迎接人生中的第一场雪景。小朋友不畏严寒，在路旁捡起积雪堆起了小雪人，玩得不亦乐乎。而越往山里头开，积雪情况更加明显，加上了雾气缭绕，仿佛仙境一般。特别是在120巷内，海拔967公尺的967高地露营区，地面完全被白雪覆盖，好像白色毛毯似的。连乌来当地的居民也带着小朋友前来玩雪打雪仗，可以在不到1000公尺的乌来山区见到雪景，让不少民众真的是又惊又喜。不过要提醒前来赏雪的民众，当地派出所在幸福路120巷设有交通管制点，提醒车辆注意安全，也请大家要遵守远景指挥。记者陈小旦采访报道。霸王级寒流过去两天，全台急冻，而不少的高山也飘下白雪，吸引许多追雪族前来。而在新北市淡水区连接大屯山二子坪停车场的巴拉卡公路，昨天一名15岁的许姓少年为了追雪，中午是独自一人到土城捷运搭到石牌，步行到阳明山二子坪旅客服务中心来追雪，而不小心错过下山的公车，身上又只有一张悠游卡，竟然徒步走了8小时，最后因为无法忍受湿冷，到新华派出所来寻
求协助，而员警提供热食还有衣物，才可以及时的避免失温的危险。一名少年颤抖地走进派出所，向员警借吹风机。当时户外只有五度低温，员警见少年浑身被雨淋湿，身体不停发抖，赶紧提供热姜茶以及衣物，以免受冻失温。了解情况后，原来是这位少年独自从台北市步行上阳明山追雪，却错过了公车，只能够徒步下山。员警立即联系家人报平安后，亲自送他到捷运站搭车返家。而家人事后也向远景表达感谢之意。哦，本月22日22时许啊，寒流来袭当天，一名少年走进派出所求助。哦，当时啊，他全身被雨水淋湿啊，嘴唇发紫，警方哦立即递上姜茶取暖，并拿出吹风机帮他吹头发，但是少年身体仍不断发抖，于是警方提供淋浴间哦热水灌洗及衣服哦，帮助少年去寒保暖。警方表示，这名新北15岁许姓少年为了追雪，从北投区行义路步行到阳明山二子坪旅客服务中心来追雪，却不小心错过了下山的公车，身上又只有一张悠游卡，索性循着 Google 地图徒步沿着巴拉卡公路往淡水方向下山。而这时候山区体感温度只有5度，路途中刮风下雨，他忍着低温走了将近10公里，经过淡水警分局新华派出所时，由于全身湿冷难耐，便走进了派出所来求助。据了解，这名少年原本是和朋友相约从北投上山要追雪，但是朋友却临时爽约，他竟徒步走了8小时近30公里的路程，最后因为无法忍受湿冷，路过派出所寻求协助。员警立即提供热食及衣服，才及时避免少年失温，并协助护送平安返家。派出所员警看到少年全身淋得湿哒哒，嘴唇发紫，赶紧让他进来，并且递上了姜茶取暖。而少年也拿着吹风机吹头发，身体也不停地发抖。据了解，少年原本是跟同学相约从北投上山追雪，再到淡水来游玩，但是却因为同学临时爽约，他竟然徒步走了将近8个小时，最后因为无法忍受湿冷，路过派出所寻求协助。而员警也提供热食和衣物，及时避免失温的危险，并且在警方的协助下平安返家。记者许多英淡水采访报道。本周气温骤降，气象署也呼吁户外的工作民众要做好保暖措施。其实不只是民众，许多的农作物还有花卉植栽还有渔业都需要严防寒害带来的经济损失。在3支区的富朵苗圃，因为温网室还在计划新建当中，面对这一波的寒流，气温下降也赶紧为植栽盖上了黑网布，进行苗栽的保暖工作。寒流来袭，户外工作严防寒害，农作物、蔬菜、花卉也要加紧做好保暖的措施，以免低温冻伤造成损失。在3支区的富朵苗圃，以培育杜鹃植栽为主。面对寒流来袭，突然骤降的气温，为了防止花卉冻伤，也加紧为苗栽盖上了黑网布，为苗栽保暖度过这波寒流。因为我农场没有温室，所以还没有盖温室，所以寒害的时候，像这种育苗区啊，我一定会过盖黑网的动作，让它风不要直接灌进来，有受到网子遮挡住，然后再灌进来，它冲击力可能会比较小一点。巡视一排排的花卉植栽，不难发现有些本该翠绿的杜鹃叶片，因为气温太冷的影响变成红褐色，不久之后恐怕就会整株落叶而死亡，这就是花卉植栽的寒害。不过也不只是寒害，近年来也因为暖冬的关系，杜鹃冬天就冒出了新芽，导致花苞还没绽放就已经掉落。原本有花苞，然后它花苞掉了，或者是它已经被它原本有一颗小小颗的花苞，然后它已经因为天气暖冬，然后它花苞应该就是它会像
会有长侧芽，然后它就往上生长，所以花苞就自己会掉落，所以它没开就掉了，没开就掉了。农民种植靠天吃饭，而三只的富朵苗圃的温室也正在计划新建中，在没有温王室能够在寒流来袭时让花卉暂时遮风避雨的情况底下，只能手动为花卉盖上能够为植物暂时挡风保暖的黑网，也希望黑网的覆盖能够让花卉植物受寒的影响降低，也让寒害对农业的损失降到最低。记者平涵三支采访报道。农历春节就快到了，新北市议员李翁月儿也将在1月29号还有30号连续两天在芦洲服务处举办民事挥毫赠春联的活动，邀请了新北市艺文协会的艺术家现场挥毫创作，欢迎民众可以踊跃前往索取，一起除旧布新，迎接龙年。结合书法与绘画的春联，不但喜气洋洋，也充满艺术之美。农历春节将至，新北市议员李翁月儿将于1月29日、30日连续两天，在芦洲服务处举办民事挥毫赠春联活动，邀请新北市艺文协会的艺术家现场挥毫创作。我们过年要到了吼，所以按我服务处啊，伫后礼拜拜甲拜二，也都是正月二九甲正月三十，伫芦洲三民路193号，由咱陈丽丽理事长所带领的老师团队来遮要写迄个春联，所以呼吁咱所有的好朋友吼，会记得过年到啊，要伫春联来遮写。你甲看，这不但画了水，字嘛写了足好诶。新北市艺文协会卧龙藏虎，每位艺术家能写也能画，无论是国画还是欧式彩绘，都难不倒他们。像这幅山珍海味的春联，不管是龙虾还是蔬菜，每一样都栩栩如生，让人看得食指大动，胃口大开。因为我们的协会是集结了很多各方面的艺术人才，所以呢，我们的作品，我们的春联上面就会有很多不一样的插图，它也有欧式彩绘的画法，那也有国画式的画法，种类非常多。新北市艺文协会理事长陈丽丽表示，活动现场不但有现成的春联可以索取，老师也会依照民众的需求客制化创作春联，欢迎民众踊跃索取，一起除旧布新迎龙年。记者伦宏采访报道。站住！别跑！别跑！哦！可恶！看来是我出手的时候了。汽机车不违停，店家不占用，机车不停人行道。安全的真相只有一个。把人行道还给行人。大家好，我是李毅。各位朋友，如果你在求职的时候一定要注意以下几点。第一，征才公司需合法立案且正派经营。第二，千万不要随便交给陌生人你的账户、提款卡或者是身份证件，也不要乱签署任何文字契约。第三，通常跟你讲说钱多事少离家近，通常都是诈骗陷阱，你可以直接打165询问哦。其实在收到信封以前，我完全不知道什么是国民法官。那个当下其实我有一点害怕，我真的能胜任吗？官都很细心的告诉我们，下一个步骤是什么？现场的人他是专业的，你怕什么？所谓钓鱼简讯，也就是说他会去连接一个诈骗的一个网站，比如讲像说你的通行费啦、你的停车费啦、你的汽车燃料费已经预期，那你就是点入他的这个网站，点入网站里面，你又输入你的这一些的资料或者你的信用卡，他骗个资嘛？骗个资，骗你个资进去，那你做这样的一个诈骗的一个行为。Give it to me like...
最多元友善的城市，台北欢迎你。投资型诈骗，你是否曾经在社群网站上看过一些关于轻松赚大钱的广告？事实上，这类型的诈骗手法往往以快速致富作为卖点，吸引被害人上当，并以不真实的小额获利逐渐降低被害人警戒心，引诱被害人开始大量投资。等到被害人真的大量投资之后，随即卷款而逃，千万别上当啊！轻松致富多陷阱，脚踏实地最实在。泰山区公所启动了防寒机制，运用所属的人力，结合里长还有志工等等，针对区内的独居长者进行访视关怀，并且提醒他们使用电热水器以及电器产品要注意安全，同时赠送给他们保暖以及生活物资。新北市辖区受寒流影响，清晨各地气温明显偏低，夜晚及清晨出现10度以下低温。泰山区公所启动防寒机制，运用所属人力，结合里长及志工等，由社会课长亲自带队，针对区内独居长者进行访视关怀。超级寒流来袭，那这几天的温度啊，也都降到快10度以下。对啊，那当然就是我们市府包括公所这边啊，来特别来关心一下我们啊泰山的一个独居的长者。哎呀，那我们那个区长也、特别交代，就是说送一些、保暖的民生物资或棉被或各方面。胡建文科长表示，对于独居长者，除了由志工加强访视外，也会提醒他们在寒冷天气中使用热水器要注意通风，使用暖气及电暖炉等用品也要注意安全，避免发生意外。除了跟长者聊聊天以外，也希望他们注意一下说寒流来袭的时候需要注意哪一些，比如说啊一氧化碳的一个中毒一些防御的宣导，寒流来袭的时候，尤其晚上睡觉的时候可能要多加点棉被。那我们市府啊，侯市长也特别准备了这个电毯还有相关的保暖这个民生物资啊，给我们这个长者来使用。这样在这冷飕飕的天气，公所同仁及志工伙伴不畏风寒地协助弱势及独居长辈，并且送给他们保暖及生活物资，让人在这寒冷的夜晚由心里都暖和起来了。记者胡宇轩泰山采访报道。入冬以来最低温，外出注意保暖增添衣物之外，民众也会选择到温泉区泡汤暖身。在北海岸的金山万里温泉区温泉公园的户外泡脚池也出现了泡脚暖身的人潮，而在寒流来袭湿冷的天气，民众也因为泡脚而身心都温暖了起来。入冬以来最低温，尤其台湾北部更是冻到不行，民众外出注意保暖，添加保暖衣物之外，选择到温泉区泡汤暖身也是不错的选择。在金山万里的户外泡脚池也出现了泡脚暖身的人潮，还有不少民众是从外地到访，让寒流来袭的旅程也因为温泉泡脚而温暖了起来。今天这几天天气冷，所以他跑来这里泡吧。对啊，暖暖身子吗？对对对。他觉得这里水怎么样？还不错啦，还不错啦。因为我没有泡过这一种，就是有含铁，含铁，含铁的哈，嘿，所以觉得还蛮新鲜的，蛮新鲜的，嘿，是是，嘿，这里也没有什么人哈，也不会那么拥挤。上次来哈人比较多哦，那嘿对，今天可能比较冷，所以人比较少。除了外来游客慕名而来，在地的民众也不会错过这个就近就能暖身的好资源。而且在金山万里地区还有许多种不同的特色汤种，有富含铁质的黄金汤，还有海底温泉、碳酸氢盐泉，多元的选择让民众体验多元的泡汤感受。我们金山区总共有5个公共浴室。那有两个这个泡脚池，一个在中山温泉公园，一个是在黄冈这边。那黄冈这边的区域比较大，那相对停车也比较方便一点。那中山温泉公园这个泡脚池，旁边有一个立体停车场，那也紧邻着老街，所以许多观光客在逛完老街也顺便去做这个泡脚的这个动作。那也非常欢迎我们的游客能够来到金山，这几天天气也特别冷。
泡一泡脚，那对身体也会暖和许多。这两天寒流气温来到最低温，接下来温度就会慢慢的回温，不过依旧是属于低温的状态。在金山区有温泉公共浴室及两个户外泡脚池，供想要泡汤暖暖身的民众来选择，也会选择在这一波又冻又湿寒外出的旅客注入一股暖身又暖心的暖流。记者平涵金山采访报道。为了要帮助在地的弱势居民可以温暖过冬，在新北市淡水区北新里内有许多的爱心人士还有企业公庙都捐出红包现金，要来给北新里内的低收入户以及弱势居民。而过去13年来，里长是帮助弱势从不间断，而今年也携手了淡信慈善基金会，准备了20多箱的物资，还有市议员陈佳琪也提供许多的爱心棉被，希望借此可以让他们过一个好年。为了要帮助在地的弱势居民能够温暖过冬，在新北市淡水区北新里内有许多的爱心人士以及企业公庙，要给北新里的低收入户还有弱势居民温暖帮助。过去13年里长来帮助弱势从不间断，今年也要持续发送爱心，携手淡信慈善基金会准备了20多箱的物资要发给弱势户，希望可以让他们过一个好年。那今年物资我们有淡信慈善基金会啦，还有老花港式糕点啦，还有城府快炒店啦，推口啦，还有那个我们王先生的白米啦，等等这样祝福这些我们弱势的朋友有一个好年可以过还有那个今年那个陈佳琪市议员有赠送棉被有需要的弱势朋友，我们也都发给的这个棉被，爱心棉被。里长表示，在北新里内有许多的善心人士，不过由于去年为了帮助沙仑里火灾困苦户，部分现金捐助给他们，因此今年除了有些许的红包，还有许多的在地餐厅业者也站出来捐出萝卜糕等物资，要来响应帮助弱势。北新里这边 每一年都有送爱心的活动，所以我们今年也看到也想要一起做一个这个爱心活动，我们有送港式萝卜糕，希望可以帮助他们生活好一点。淡信慈善基金会长期以来跟着里长一起关心里内弱势的民众，那我们今年也准备了物资要送给我们里内需要的民众，所以也非常感谢许春龙里长以及很多的里长来响应我们的活动。我们希望能够透过物资的发送来关心里民，然后让他们感受到满满的温暖。里长也相当感谢淡信慈善基金会将物资送到里办公处，而里长也在日前将这些物资连同红包发给弱势户，相当暖心。而基金会董事长说，过去淡信在地方给困苦居民能够有一个安心度日的生活，时常举办公益活动，看到里长这么用心为里民来服务，媒合在地的善心人士及企业捐出善款，这次也一起发挥企业社会资源的力量。除了北新里，还有在3支石门、8里及淡水区有35位的里长共同合作，捐出400箱的丰富物资。此外，里长与基金会等人更到了行动不便的弱势户家中，将物资亲自送出，期盼可以帮助这些生活困苦的里民在农历年节可以温暖过年。记者许端一淡水采访报道。林口新福社区每个月都会在山猪城举办老人共餐的活动，而邀请了200-300位的老人家相聚在一堂。区长廖武辉、立委洪孟凯以及市议员蔡淑君也都到现场参与，同时来为长者们庆生。林口新福社区是由顶福及下福两个里合成，每个月都会在山猪城举办老人共餐活动，邀请了200-300位的老人家相聚一堂。区长廖武辉、立委洪孟凯、市议员蔡淑君也都到场参与，与长者们一起欢度美好共餐时光。每个月都会有安排我们长者的共餐活动，
那今年一月份呢，是赶在农历年前的这个供餐。那每次在供餐呢，我们大约都会有300多位长者一同参与哦这样子的盛会。那在这边呢，非常开心，在林口地区啊，我们许多的士绅和公所啊，大家都合力哦，在每个月啊，我们都会有这样子的安排和赞助哦，让我们林口地区啊的长者呢，每个月啊都可以齐聚一堂。新福社区响应推动老人共餐外，还贴心的为当月寿星庆生，并送给每位寿星一人一份蛋糕，敬祝他们生日快乐。这个老人会和区公所我们合力啊合作，在办理这样子的共餐活动呢，其实最主要也是希望我们的长者们啊可以走到户外哦，我们从室内走到户外，一同来参与活动哦，而不要说都窝在家里，也透过呢来参与的活动过程中呢哦，让自己到室外哦，和大家呢可以齐聚一堂哦，不管是有说有笑，谈笑风生呢哦，大家一起欢乐。廖武辉区长指出，随着老人共餐活动持续的推动，让平日深居简出的长者们有出门的动力，看见老邻居互相寒暄，让逐渐都会化疏离的社区关系重新凝聚，奠定了社会安定的力量。记者胡宇轩林口采访报道。新闻最后一起来关心各地有什么活动讯息，同时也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次再会。